边这边啊，左边这边哈，我们看元素啊，元素的话就是说一些图形物件哦，还有什么像最近用过的形状物件，形状物件很简单，就是点到这形状图形啊，这叫形状物件。啊，像什么社群媒体的图形，有没有啊？假设我现在这边要用一个赞，没有就加个赞，没有这样子，没有。啊，当然也不是只有这一行哦，点全部一样可以看到什么，全部的没有社群媒体相关图形。好，再点就回到前面，没有。好，还有什么图表类型的，还有像贴图，动画贴图的。啊，假设我等下这边，然后就加一个贴图。好，一样，我们现在看一下有什么好了。来找一个可爱动物好了，就丢这个。好，一样把它放到这边，等它一下哈。来播放看一下，刚刚出来了没？还没跑出来，还在下载。有些动画贴图比较慢，跑出来了，对不对？没有，这动画贴图。好，还有什么去爱辅图没有？箭头哦，假设我可能说这边要加一个箭头，一样看全部，然后就加一个这个箭头，他说这个箭头，没有，就指向它，没有类似这样子，没有，来一样播放看一下，没有就加进来了。OK， 所以等下这一堆啦，没有什么促销类型的、商业类型的、表情类型的、按钮符号一堆。往下看一堆，没有，就像这样子。所以等下这个就是它的元素，这叫元素，就很多分类了。好，那当如果你要找特定的话，上面可以自己打关键字搜寻啊，假设把它打个 hot 啊 hot 相关的没有就出来啊。假设我现在就加一个，这个好了，很热的样子没有？来，我到这边冲浪吧，好了，加进来。啊，这样很热的图片，还在下载啊，还在下载，进来了，一样播放看一下，很热图片就出来了。好，来，你先试试看哈。来，这边加入的东西，来，比如说我现在那个上面这边一样可以搜寻关键字哈，我就打一个海好了，啊，所以跟海有关的没有关键字的图片出来哈。好，比如说我加个海豚点下去，好加进来，好，我再加一个帆船，好加进来，好，然后先移到旁边哦，先移到旁边，海豚我就移到这边，啊，就是这样子哈。那要我们先播放看一下，对哦，从这边播放看啊，预设样3个一起出来，消失时间不一定哦，因为主要是像动画图片来讲，有没有这个动画图片？有的时间搞不好就是1秒，还是2秒，还是3秒，所以结束时间也不一定会一样，但它就消失不见。好，或者说我想要说出来的时间不要同时出来，一样去点时间线去设定，或者说你就对这个缩图没有点2下，也会直接进到时间线的里面，就看我们刚才说的东西了。好，所以这一个是我们的什么文字，这个是这个很热这个人那个什么那个太阳照下来的图片嘛。然后这一个就是这个海豚，这个就是帆船，好，所以假设帆船我想要说后面点再出来，然后就把它往后拖，就放到最后的时间点附近，好，或者说这个海豚我不想说一开始就出来，我就把时间拉短，可能说大概到这边的时候1-2秒，来到2秒左右的时候再出来好了，好，或者说这个我想说，时间点好，不知道到2秒我就不要看到它了。我就把它从这边给尾巴给缩短，这样子哈。好，那我们从前面播放看一下，这边这样，先看到它，看到它的，它不见了，那它出来了 ，OK 啊，就变这样子。好，啊，你要结束一样返回离开，所以就这边的东西哦一样啊，效果就是一样。我们看这个出来了，反正出来了，就这样子。好，来试试看，点2下。也可以直接进来控制。好，来，像这边如果要加音效，我们不是之前有讲过那个这边这个音讯没有？那音讯有分音乐，音乐通常是指长的、比较长的歌曲，没有？这叫音乐，没有？
啊，那像音效通常是指比较短那种比较音效，说像这有什么恐怖音效，你可以点 play 播放，没有？这是恐怖音效。啊，这是什么？天气的音效。然后这就是像风在吹，对不对？打雷声，哦，卡通等等。啊，当你点全部一样，可以看到全部的所有卡通音效，有没有？然后有的是1秒钟而已。好，那假设你要加这个音效，也是一样嘛，就点加。好，注意看，我现在时间点在这边哦，我点加。听它进来的时候，注意看哦，它不会在时间点位置哦，一定会从最前面这边跑出来。OK 啊，你要自己拖移到你要放的地方，要自己拖过去。好，所以假设你看啊，搞了再把它删掉一次哈，把它删掉。不管你现在在哪边，当你现在要某个音效的时候，好，去点这个加啊，它都预设都丢到最前面，都丢到最前面。好，然后一个第二个问题哦。假设我现在添加某个音效之后，加进来，对不对？啊，4秒钟音效，啊，比如说摆到我要的地方，那我现在还要再加一个音效到某些位置，我再去按加，它出来个东西了，所以叫你升级。啊，因为预设我们现在免费版里面这个音效，它只能添加一个，但我想说，这边出来说一个音效，这边出来个音效，这边出来也要加个音效。啊，比如说免费版只能加内建一个，你就要怎样自己去抓自己的音效档加进来。好，那桌面上我刚刚有传给你哈，那我再上传一次哈。桌面上我有上传一个叫做音效资料夹，然后点进去，要点进来 Ctrl A 全选，我先把它全部丢进来好了。音效的把它先丢进来，就样盘先上传哦，先上传。好，这样之后你现在移过来，它先试播给你听，有是咻咻声，如果忘记什么声音，我随便抓的。哦，这样是猪叫声，有没有？好，所以假设如果你要某个音效，啊，我随便选好，我把它加进来，一样都在最前面嘛，自己拖移到你要的位置，假设这边，然后把它缩短一点。啊，假设我还要再加某个音效，啊，可以去累加哦，我把它放到这里。好，我把这个音效，好，它可以去累加到你的时间位置，然后把它放到这边。好，就等于说影片中你要加几个音效，用自己的媒体就可以了。所以这边有音效，好，这是猪叫声，我随便选而已哈。等一下到这边的时候一样有一个音效。跑出来了，啊，等一下到这边的时候一样会有音效，所以如果你自己的媒体素材你要记得，出来了 ，OK， 这样，来，大家可以试看，中间上我有传哦，就是在那个中间上一个叫音效资料夹，